一部关于日本战国时期的宏大史诗剧，被世人敬为神作的黑泽明巨作《乱》。故事从日本战国时期说起，群雄割据，战事不断，各自拥兵自重，建立数个小国。伊文自秀虎是海野平原的一国之主，他以杀人手段残忍著称，凡是被征服的人往往全家都会被杀，女人被赏赐给部下。通过连年战争，他已经雄霸一方，从17岁开始征战，直到现在70岁都在战争中度过。即便年老，威风依旧不减当年，他的三个儿子也像他一样一生纵横征战沙场，令敌人闻风丧胆。也正是因为伊文自一族的残暴，让周围的邻国灵部和唐卷屈膝上供，虽然表面俯首称臣，暗地里一直等待机会吞并伊文自。这天秀虎邀请邻国一同打猎游玩，期间灵部和唐卷提议嫁女儿搞联姻，可被秀虎以儿子已有妻子为由回拒了。双方谈话之际，秀虎竟然睡着了。见此状，大家相继离开营帐，只有三郎心疼父亲，砍下树枝为其遮挡烈日，老大和老二却不为所动。往日秀虎睡觉时鼾声如雷，今天竟然安静如此，甚是奇怪。正打算要派人叫醒他时，秀虎突然大喊大叫地冲了出来，声称做了一个可怕的噩梦，独自一个人在荒野上走啊走，始终见不到一个人，孤立无援，绝望至极。当看到三个儿子时，顿时庆幸是场梦而已，同时他也意识到自己已老，是时候让位颐养天年了。趁着灵部和藤卷都在，他郑重地宣布他正式退位，新的国主由老大担任，拥有伊文自一族的统治权，并且居住在主城，老二驻守第二城，三郎驻守第三城，道士秀虎轮流在三个儿子家做客。仔细想想美滋滋，同时嘱咐他们一定要团结，并拿出剑来做比喻，一根剑轻易折断，三根却不行。老大和老二非常认同父亲的做法，承诺会好好赡养他，唯独三郎认为父亲的做法荒唐至极。曾经秀虎教导他们，战乱时代尔虞我诈，稍不留神便会丢失小命，所以连亲儿子都不能相信，如今却要相信儿子，还说什么团结，这不是疯了就是痴呆。三郎看来以后三兄弟势必会敌对，他坚决不同意退位的想法，这番话令秀虎很恼火，称他大逆不道，当着众人流放了他。于是乎正直的三郎遭到驱逐，虽然遭到抛弃，但他不后悔，他很是担心父亲之后的生活，如此有个性知识剧的人才，藤卷怎么会轻易放过呢？快马加鞭追上，要收他当做女婿。三郎没有可去的地方，很痛快地答应了。转眼来到权力交替时期，秀虎要搬出领主的住处，寄居在旁边的小院子里，本以为可以好好养老，可还没有开始便发生了纠纷。老大的媳妇儿风夫人遇到秀虎的搬家队伍，以前都是风夫人让道，现如今秀虎的家眷却要下跪礼拜。不仅如此，方夫人挑唆老大，本应该属于领主的战旗和盔甲，怎么能够让退位的秀虎带走呢？到底你是领主还是他是领主？一句话刺激到老大，马上派手下要回战旗。双方人员在秀虎的住宅门口发生争执，怒火相向，差点打起来。其中一人拿着刀要砍向秀虎的侍童，被楼上的秀虎一剑给射死。虽说已经70岁，但是秀虎的战斗力丝毫不减当年，在他心里他依旧还是领主。事实上他已经退位，还当众杀害新领主的手下，于情于理都已经超过权力范围之外，再加上冯夫人的挑事，老大觉得自己很没有面子，派人宣秀虎见面商谈。见面那一刻，秀虎还是威风凛凛，都不肯给新领主屈膝，大声斥责儿子不懂得尊敬长辈。老大有着自己的歪理，秀虎退位却在牌山上并没有收敛，深夜喝酒庆祝，吵到领主的休息。为了确保自己的领主地位，他将秀虎的口头承诺写了下来，第一，统治权让给老大，第二，认同他是领主，第三，不要拿父亲来压他，如果抗命依法严办。秀虎需要在协议上按血手印才算完，他很愤怒，还是按照命令签字划押，临别臭骂老大是个怕老婆的怂包，一脚把烛台踹倒泄愤。风夫人如此憎恨秀虎是有原因的，原先这座城是他们家的，后来遭到秀虎的掠夺，父母均遭到残害，自己也沦为俘虏，成为老大的媳妇儿。他发过誓一定要报复。秀虎遭到老大的恶意对待，决定离开主城前往第二城，老二那边早已收到情报，知道主城发生的事情。老二的手下提议，像老大这种怂包不适合当领主，应该起兵灭掉他，顺便把冯夫人据为己有。对于秀虎前来也要想出对策，接受他们势必会招来麻烦，拒绝又显得不孝顺，于是只让秀虎一个人进城，其他人要留在城外被饿死。秀虎退位只带了30名侍卫，他们跟随征战了很多年，个个身经百战，以一当百，
秦胡说什么也不会抛弃他们。老二谎称这么做是老大命令的，作为下属他只能听命。逼迫之下，秀虎主动出城，跟崔侍卫流落荒郊野外。老二不光驱赶了他们，还命令途中的村庄不能给秀虎一粒米一滴水，势必要把他们赶尽杀绝。事情发展到这种地步，秀虎才意识到儿子的狠毒，既然第一城第二城不收留，好在的是还有第三城可以居住。但三郎成为藤卷的女婿，第三城的兵力誓死效忠三郎，抛弃城寨投奔三郎去了。目前已经有老大的人接替，即便知道老大的兵力把守，秀虎执意要前往第三城。部署所料，老大和老二集结重兵，将秀虎的人团团围住，厮杀场面异常惨烈，30人对战数万人，勇气可嘉。秀虎没有任何可以赢的机会，手下一个接着一个倒下，女眷也相拥自杀。看着眼前的惨况，秀虎不知所措，精神打击下他疯了，晃晃悠悠地穿过人群，独自走向了茫茫荒野中。这一战，老二的手下趁着混乱开枪射杀老大，由于天气炎热，尸体就近处理掉，只带回一段头发交给风夫人。老二则穿着老大的战衣凯旋，老二成为伊文字新的领主。丈夫死去，风夫人按照规矩要成为寺庙的尼姑守寡，如此阴险她怎么可能乖乖就范。她单独约见了老二，用刀在他的脖子上划出一道伤口，本可以杀死仇人的他却舔舐起来老二的伤口，然后两个人发生了不可描述的事情。如果世界上真的有狐狸精，用来比喻风夫人一点都不为过，心狠毒辣，下手狠毒。他知道老二已经有妻子，便开始忽悠老二，让他杀掉自己的原配。老二的手下认为风夫人很好，但不能迷失女色，更不能伤害原配夫人。对于风夫人的挑唆，手下拿来10像狐狸糊弄他，警告老二千万不要被狐狸精迷失了心智，根本就没有把风夫人放在眼里，气得风夫人大声的咆哮，却无可奈何。另一边独自游走的秀虎被侍童找到，此时的秀虎记忆混乱，时常搞不清楚自己是谁，以前做过什么恶事也忘了。就是这么巧，他们晚上好不容易找到一间屋子，没想到屋主人就是秀虎残害过的人，双亲被杀，姐姐成为俘虏，城堡被烧毁，自己为了救人被挖掉了眼睛，这都是秀虎干的好事。如今无依无靠，苟活于荒郊野外，只能吹一曲断肠崖来回忆过去，曲调惨淡，仿佛是无辜受害者的惨叫声。笛声令秀虎害怕不已，生怕鬼魂找上门来。曾经做的恶不是没有报，而是时候未到。先是遭到儿子的抛弃，现在又见到仇家，报复的事情一件接着一件。三个儿子中只有三郎是真孝顺，他明明可以找三郎躲避，可他没有脸面，毕竟是他驱逐了老三，宁愿流落街头也不愿投靠。和侍童暂时躲在自己烧毁的城市当中，侍童跟随了他很多年，之前秀虎是领主，侍童能够领赏，如今秀虎没有人搭理，跟着他很有可能被杀。他犹豫着想要逃走，但最终良心过意不去，还是选择留下来照顾孤寡老人。三郎得知父亲的遭遇后，立马集结兵力前往了边境，大批人马整装待发。藤卷作为老丈人，主动带兵给女婿助威，万一开战也好有帮手。老二也不甘示弱，集结了重兵要和三郎一决高下。手下认为三郎是来找秀虎的，并没有想要开战的意图，如果真的开战，藤卷和灵部可能趁机偷袭，稍不留神伊文字便会灭国，能避免战争的话尽量避免。忠心的手下话他还是没有听进去，出征前单独会见了风夫人，他忽悠老二作为男人不要怂，藤卷灵部算什么，不服就是干，像之前放走秀虎的事绝不能再发生。在三郎救秀虎的时候，派小队一举歼灭，消除后患，一国之主就这么被忽悠。紧接着双方兵力对峙，老二同意让三郎寻找秀虎，暗地里派出了杀手。此时灵部的人马也出现在山头，三国的兵力全部汇聚于此，老二扬言此战早晚都会打，不如一次打败还省事儿。尽管手下一再劝告，可他就是听不进去。老二和三郎的战争一触即发，步兵打头阵率先冲刺，三郎一方退去森林，靠着有利地形打退了敌方进攻。老二依仗兵强马壮，步将套路直接盲目冲刺，不仅没有取得胜利，还损兵折将，骑兵部队被打得节节败退，战事陷入焦灼状态。突然探子来报说灵部的军队在背后偷袭，已经突破了防御，攻占了主城。老二立马命令部队撤退，三郎的人乘胜追击，对方疯狂逃命，丢盔弃甲。与此同时，三郎找到了秀虎，13多日父子两个紧紧相拥。秀虎对于之前做的事情很惭愧，跪在地上请求三郎的原谅，而三郎丝毫不在意这些，在他心中秀虎一直都是父亲，作为儿子永远不会记恨。父子两个间的矛盾因此而化解，三郎要带着秀虎回到自己的领地。
好好赡养，让他度过余生。正在相谈之际，一声枪响，三郎从马上坠落，老二的杀手准确地击中了他，最为孝顺的儿子也死了，急火攻心，秀虎也被气死，父子两个的传奇一生就此终结。另一边的老二带兵退居到第三城，兵力所剩无几，几乎灭亡。事到如今，老二还是沉迷风夫人的女色，连原配被杀都不知道。忠心手下山治都是风夫人搞的鬼，他也坦言从双亲被残害，他就已经开始筹划报仇，要亲眼看到一文字一族的灭亡。如今终于完成，他也可以安息了。说完之后便被一刀斩杀。这位零部军团突破第三城，老二也难逃被杀的厄运，至此一文字被灭族。片尾，瞎子一个人站在残破的城楼上，孤独绝望被黑暗吞噬，故事也到此结束。本片作为黑泽明经典之作，场面宏大，色彩绚丽，描绘的人物很是饱满，虽然台词很少，但丝毫不影响人物关系。正如本片片名为乱，剧中的事情和人都是相当混乱，所谓善恶大战最终都将会结束，无论谁强谁弱，多少谋略和计策，谁赢谁输，到结果几乎都没有幸存者，只有那些无欲无争的人，如吹笛的瞎子，才是导演想同情的对象。好了，本期就是这样，我们下期再见。